古诗里的春、夏、秋、冬、春七首。春晓，唐·孟浩然。春眠不觉晓，处处闻啼鸟。夜来风雨声，花落知多少。绝句，唐·杜甫。迟日江山丽，春风花草香。泥融飞燕子，沙暖睡鸳鸯。相思，唐·王维。红豆生南国，春来发几枝。愿君多采撷，此物最相思。江南春绝句，唐·杜牧。千里莺啼绿映红，水村山郭酒旗风。南朝484，多少楼台烟雨中。早春呈水部张十八员外，唐·韩愈。天街小雨润如酥，草色遥看近却无。最是一年春好处，绝胜烟柳满皇都。惠崇春江晚景，宋·苏轼。竹外桃花三两枝，春江水暖鸭先知。蒌蒿满地芦芽短，正是河豚欲上时。春日，宋·朱熹。胜日寻芳泗水滨，无边光景一时新。等闲识得东风面，万紫千红总是春。